见过因为质量不好倒闭的，还没见过因为质量太好而倒闭的。盘点6大国产顶级制造，个个都能做到一物传3代。第一个，新飞冰箱。起因是一位网友拍视频吐槽，说想给老妈换台冰箱，可家里那台怎么都用不坏。网友是1998年生的，冰箱是1997年的，比他还大1岁。如今网友自己娃都有了，冰箱还在勤恳工作。有眼尖的网友立刻认出这是新飞冰箱，甚至还记得当时的广告语：新飞广告做得好，不如新飞冰箱好。这下好了，新飞厂子都快被人忘了，冰箱却彻底翻红。为了表示感谢，老板直接联系到网友，给他送了台新冰箱。这下冰箱是彻底用不坏了。第二个，张小泉剪刀。张小泉的剪刀有多硬核？21世纪初生产的家用剪刀，剪布、剪肉、剪硬纸板全能 hold 得住。了解后才知道，原来这是因为刃口经过特殊淬火处理，用了10年依然锋利，金属手柄质感十足，摔在地上都不会变形。可就是因为质量太过硬，消费者买一把能用半辈子，复购率低到让厂家头疼。加上电商时代，网红剪刀靠颜值和营销抢占市场，张小泉传统款一度滞销，库存积压严重，差点放弃经典产品线。直到后来靠非遗工艺加耐用性，才让这款剪刀借常青树重回大众视野。第三个，威力洗衣机。有网友发了段视频，这哪年的洗衣机？你看看生产厂家，我估计也该倒闭了。看没有，生产是97年的洗衣机。万没想到，视频一经发出，直接火出了圈，许多网友纷纷晒出自家洗衣机，证明威力洗衣机到现在还能运转。这直接激起了大家的胜负欲，纷纷晒出自家老古董。这些洗衣机不仅岁数比网友大，用的也比现在的新款久。一台洗衣机从1987年扛到现在，质量实在没得说。后来大家才知道，威力一直专注海外市场。为了感谢网友带来的热度，品牌方免费给原视频作者换了台洗衣机，旧的也没收回。网友调侃：你就看吧，他回头肯定还是用旧的。而这一波操作也让厂家意识到，原来国内消费者也很需要威力洗衣机，所以他们以后会多多关注国内市场，让更多人知道威力这个牌子。第四个，三角牌电饭煲。谁能想到100多块钱的电饭锅竟然用了31年还没坏？一网友晒出自家的老式电饭锅，说爸妈已经用了31年，中途他给换新锅，但爸妈都用不惯，也不舍得扔这个，直到锅外圈的涂层都已经烂得斑驳不堪，甚至还缠了几圈胶带，电线也断成一节一节的，也不愿意换。可见这口锅到底有多深入人心。加上老一辈人都懂得节省，所以这口锅一直保留到了现在。网友忍不住拍视频吐槽，没想到竟然直接惊动了商家，商家直接联系网友，送了他一台新的电饭锅。如此耐造的电饭锅惹得众网友很羡慕，纷纷跑到他的评论区。现在的消费者几乎没人知道这个国产品牌，但是三角牌电饭锅可是我国第一个生产电饭锅的品牌，也是我国率先出国的电饭锅品牌。可谁能想到，几十年后各家争相屹立潮头，靠着花里胡哨的设计和功能将它挤出了龙头的位置。但是老将就是老将，给他一次做电饭煲的机会，他能从1964年做到2025年，用三角牌电饭煲煮出来的米饭香甜软糯，粒粒分明，尤其是上蒸下煮的设计，深受广大家庭主妇的喜爱。有些网友也是被博主的这条视频打开了新大陆，尝试购入了一台老式电饭锅，结果有了三角牌，其他的品牌电饭锅统统被打进了冷宫。关键是网友一边用一边还不忘感叹，以前的老物件质量也太好了吧。第五个，太奶级国货。一直以为万紫千红不好用，原来是我不会用。前段时间肖战在电视剧里的一个小举动，这大早上的你怎么就过来了？哦，我来给你送擦水油。我上回抢你手都冻裂口子了，抹点这个好得快些。直接带咱太奶火出了圈，网友们瞬间炸开了锅。万紫千红竟然还没倒闭，而刚学会上网的太奶万紫千红也是发布了他家产品的正确打开方法。抠不开就别抠了，大家莫要生气，因为它是转开的。评论区的网友们直接无语，大清完了，你考上状元了，从小扣到现在，你告诉我它是转的？什么转的？指甲盖扣没了，然后你告诉我转的，那我这些年扣开的算什么？算你指甲好。太奶也觉得不好意思，
赶紧转移话题，在各个视频下面评论，问大家喜欢什么味道。可刚连上网开通了官方账号的太奶，却被告知无法上链接，因为咱太奶只有100多年前的纸质证件，平台没见过，所以审核比较慢。就连等待审核的网友也是没闲着。紧接着就有网友去看太奶分享的生产线员工填装润肤质的日常视频，结果评论区的关注点在他们的手上。我把视频暂停了 N 次，没有发现一双不润的手，这是雇的手摸吧？这么细这么白，就连太奶自己都出来说别怀疑。万紫千红姐姐们手皮肤没有差的，成功被太奶给装到了。你还真别说，这员工的手比什么广告都有说服力，不仅经典款好用，新出的香型更是清爽不油腻，还是清香型，茉莉和栀子花香，奶油冰激凌质地，新包装新味道，薄涂滋润，保湿不沾腻，厚涂也能用来当手膜、脚膜，轻松拯救家务手，涂在手指边缘去除倒刺。平时皮肤干燥卡粉的姐妹也能用来当妆前乳或者当身体乳，拯救小鸡皮，甚至可以用来给大几万的皮沙发做保养。主打的就是一个一盒装用，网友评论完全可以做妆前乳，亲测好用不卡粉，还超级润。我一盒用完了，腿上不下雪了，感谢太奶。而在其他商家还在费尽心思涨价和缺斤少两的时候，只有我太奶爱我。点开链接一看这个价格，太奶居然直接给我3盒。在这个奶茶动辄10几20块的时代，还能有这么高性价比的东西，真的很难得。我那美丽又迷人的太奶啊，离了你还有谁疼我呀？每一盒都装得满满当当，关键是用起来一点都不心疼。不懂营销的太奶，只懂得真心换真心。历经100年风霜，靠口碑走到今天。如果还有人问好不好用，那就看看厂里的师傅们，他们一双双嫩手就是最好的代言人。我真的很心动了，就想问太奶还缺人吗？主要是想体验流水线的工作。第6个，祥星背包。谁能想到2024年巴黎奥运会居然带火了一款背包，起因是一位西班牙记者背着一款背包走过伦敦、里约、东京3届奥运会，时隔这么久，连 logo 都像是新的一样，拉链顺滑无卡顿，面料没有磨损。问起记者时，记者回应令人吃惊。The best bath of the history. I use the bath from the year 2008. 网友一看这不行，这好东西必须找到厂家，然后就发现这是由福建祥兴箱包集团生产的背包，这才知道当年为了彰显中国制造实力，从面料到拉链都严格把控，每个背包都有专属编号，质量硬到极致。可就是因为太耐用，加上缺乏后续营销，祥兴集团后续发展乏力，一度濒临破产，连员工工资都难以发放。网友一看，直接开始下单，这种好东西怎么也得给自己整一个。这下好了，厂家一夜销售额破100万，缝纫机灯出火星子都赶不上订单量。